有健康的身体，才有健康的生活。名医安扣专业医师线上听诊，让你与健康零距离。Hello， 各位 News 98听众朋友，早安！欢迎收听每个礼拜一到礼拜五早上11点到12点的名医安扣节目，我是诗伟。在我们今天早上的节目当中呢，邀请到的特别来宾，我们要来欢迎的是新店更新院耳鼻喉科的主任陈正文医师。各位听众大家好，诗伟早。好，我每次发现呢，陈正文医师来上节目的时候呢，那一集的直播都会特别的人数很多。真的吗？是以帅取胜吗，医师？我想应该不是。好，我们在今天节目当中呢，邀请到陈正文医师来跟听众朋友呢聊聊各种有关于耳鼻喉科方面的相关问题。非常欢迎听众朋友呢，您可以上 YouTube 搜寻98新闻台，就可以听得到我们今天呢现场节目的直播了。非常欢迎您可以加入我们。在今天节目当中呢，我们要聊的是一个让大家都觉得有点点小困扰的问题，这个问题就是打鼾。你会打鼾吗，医师？以前会我们来请你靠近一下麦克风哈。好，以前会，对，所以现在不会。现在好多了，应该是好多了。那你赶快告诉我们，为什么你做了什么事情，为什么可以有效改善？体重，你减重的关系，减重的关系。所以医生运动减重。医生你多高？168。你168，那你以前最胖有多胖？83。很胖对不起医生。不是，因为我166.5，是，所以我的体重，我现在的体重大概是58。是，我现在大概60几吧。你现在68，对，可能减了。你跟我不一样，因为你是男生，是，所以你的肌肉比较重一点。但是你之前80几公斤，是的，那对于你168的身高来讲，的确是过重对，没错。那时候你已经当主治医师了吗？是，当主治医师大概5年到10年左右。你有想过为什么那一阵子你会变胖吗？还是那是你从小就胖到现在？没有，其实小时候没有那么胖。就是当然结婚以后啊，有了小朋友，那幸福肥，幸福肥，然后工作上又比较忙，压力比较大，所以压力胖，对，常常就会用吃来解决问题。然后那段期间的运动量比较少。你这样讲我平衡多了，原来医师也会靠吃来发泄压力。一定会的啦。这样子我就会觉得说我比较像个人，医师也像个人了，不然我都会觉得我很不好意思告诉别人。本来就是人啊，我吃的东西好疗愈哦，心情压力都放松了。所以我们请陈正文医师来跟听众朋友分享一下，那个时候是因为你体重过重，那加上没有运动，所以造成您的打鼾。是那我们从这个来做一个切入点哦。请问您在临床上面看到各式各样打鼾的人，他到底会打鼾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我有交过几个男朋友，他们都蛮瘦的，身材跟你一样结实，他们会打鼾，也会打鼾，对，所以打鼾跟胖瘦没有绝对的关系了，特别是东方人啦，在西方人的话，可能绝大部分的打呼都是跟这个所谓过度体重过重或者是肥胖有关系，是。但其实在东方人的话，很多其实不见得会跟体重有直接的关系，当然体重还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了，但是很多是没有这个相关性。那打呼的话，一般来讲要先知道您的打呼是所谓习惯性打呼还是偶尔才打呼。其实每个人喝酒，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一个经验，就是说那个晚上你如果出去应酬交际，是，然后吃的蛮多，然后加上又喝了一点酒，回家所谓的呼呼大睡，那个晚上可能声音就会特别的吵。所以那个呼呼是打鼾的呼呼，对，呼呼大睡。所以如果你只是偶尔出现这种情况的话，坦白讲，那个就是因为我们酒精因为导致了一些肌肉松弛，导致我们的这个上呼吸道会阻塞，好，那这种情况在我们的睡眠的时候会更加的严重，所以就会出现这个所谓打呼的声音。好，讲到这边呢，我就要拿出我们今天的这个手板呢，来跟听众朋友一块的来分享一下了。大家呢，赶快对着镜子呢，拿一个镜子，嘴巴张开看一下啊。请问一下呢，当你的嘴巴张开的时候，你可以看得到，在你的嘴巴当中，有所谓的这个中间像那个悬雍垂钟摆一样，对，像吊灯一样，水晶吊灯一样，悬雍垂。从喉咙的正中间往下，你应该会看得到有一个所谓的悬雍垂的出现，或者有些人把它叫做小舌头。小舌头，它是在呢靠近这个喉咙的深部正中央的地方。对。
通常这个是由上而悬吊下来的部分，它对，跟下面是没有连接的，有一点倒过来的 W 型。哦，你只要这样想就好了，倒过来的 M 字形或者就是麦当劳嘛。对 M 字形。对，所以正常来讲，这个悬雍垂跟软腭的部分，它是属于分开的。软腭其实连接的就是悬雍垂，我们软腭是上面的这个部位，那悬雍垂就是垂下来的这个地方。好，所以软腭跟悬雍垂其实是连在一起的一个构造。Okay. 那旁边这个的话就是咽喉的，看这个黑黑的这个洞。那当然底下这个就是所谓的舌头。所以医师，这其实是我们打鼾的正常的口舌的构造，以及第一期、第一期、第二期、第三期、第四期，我们请医师来帮我们做一下介绍，好不好 ？OK，因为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在美国有一位学者啦，他提出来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自我检测，或者是医师在评估的一个标准。好，它的原因其实就是很简单，就是说我们的舌头它的大小其实会左右到我们的上呼吸道的一个空间。只要你的舌头相对于我们的骨架子越大的话，它占的空间比例越高的话，当然你能够呼吸的空间就越来越窄。所以这个最接近我的这个图，大家可以看得到，它嘴巴张开的时候，它的口咽的这些所谓悬雍垂、软腭扁桃腺等等这些的构造，它都看得清清楚楚。因为它看得清清楚楚，它隐含的意思就是说，它舌头占整个口腔的一个空间是比较小的。好，那我们沿着第二期、第三期、第四期到第四期这个地方，你来看，你嘴巴张开会发现，你刚刚我们看到的软腭、悬雍垂、扁桃腺、后咽壁这些地方，你通通都看不见了。那通通看不见代表什么意思？就是说你的舌头它占的这个空间的比例，其实是非常大的。那我们大家知道，如果你的骨架子待你成年了以后，其实是不会有太大的改变的。但是呢，你的软组织会随着你的体重增加而增加。所以胖不是只有胖在肚子上那一圈，当然还有包含你的，还有全身的这些软组织、咽喉的内部构造等等，也都有会跟着可能会变增厚。是所以这些增厚的组织构造其实就会堆积在我们的上呼吸道，导致在上呼吸道里面，本来你睡觉的时候肌肉松弛的情况之下，本来你的呼吸道就会变得比较窄了。但是你又加上了这些因素了以后，会导致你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打呼等等这些问题就会更加的严重。所以医生如果照您这样讲的话呢，等于是说如果呢我在睡前，比如说我喝了一点酒，是，或者是我吃了肌肉松弛剂，是，都有可能会导致加重我的肌肉加重放松。对，放松的意思就是说呢，它的肌肉可能会稍微的面积再扩大一些，对不对？简单的讲，就是我们躺下来的时候，大部分都是仰睡嘛，对不对？那舌头就会怎么样？就会往后塌下去。是。舌根就会往后塌下去，对对对，它就会阻塞到我们的呼吸道。因为舌头大家知道，它的构造绝大部分是肌肉组织。所以一旦这个肌肉组织放松了以后，它就有可能让我们的呼吸道变得更窄。好，所以包含了酒精，包含了药物，这都是有可能影响的作用。还有安眠药也会啊。对，因为它其实也会加重我们打呼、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了解。还有肥胖，肥胖真的不是只是胖外表，还有包含了胖你的内脏，不是只有脂肪肝，还有包含了你的舌头、呼吸道这个结构也会变得肥厚，对不对？有很多的研究都认为说，舌头里面你如果，当然我们不可能真的把它切开，但是很多的构造检查，经过核磁共振或其他检查，他会发现舌头里面本来应该是肌肉的构造组织的，结果呢，在打呼的病人他会发现更多的脂肪组织堆积在你的舌头里面。所以这个就是在证明说，其实这些还是会跟我们的打呼、睡眠呼吸中止的症状有关系的，是有关系的。所以这个口腔的构造它是固体的，它的空间就是固定的嘛，骨架子是固定的，对，但是它不会
变的，里面的这些软组织会随着你所服用的药物、你的睡眠状况，甚至你是否有喝酒，然后是否体重有增加而有所改变。对，呼应了刚刚医生说，他一减重，他打鼾的状况就有所改善了。对，会改善。好，可是这依旧没有办法解释刚刚我所说的那一些的原因，就是那为什么有一些的瘦子明明他都有运动了，但是他依旧也会打鼾呢 ？OK， 好，其实就是骨架子跟软组织的比例问题。东方人为什么我们很多瘦子会产生打呼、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绝大部分的关键是在于这个上下颚的构造。OK， 好，我们的东方人，大家如果仔细特别我想东南沿海、香港、广东、台湾，你会比较常见那种小颚，就我们叫下巴内缩。我请医生坐前面一点来帮我们做示范好了。欢迎大家可以上下巴 YouTube 搜寻98新闻台，就可以看得到我们今天民意 Uncle 直播。就上颚往前凸，下颚往内缩。你在路上看，还蛮多人是这个样子，就是属于下颚内缩型，比较没有下巴型的啦。对，下巴比较小。那我刚刚讲骨架子既然是固定的，你里面的构造增加一点点，其实就会影响很大。好，所以东方人的构造，因为我们在头颅的这个骨骼的构造上比较多，有一些小颚的，但小颚的相反就是后道嘛。像李登辉总统那种后道，下颚很往前凸。那这种的话，其实它的空间相对于来讲，我们的呼吸道它的空间就会比较大。所以比如说像马英九先生啦、李登辉先生这种所谓的下巴比较长，或者是比较往前突出的，像我就比较应该也是对。你说我比较没有这个问题吧？没有问题。对，因为我是属于下巴也是长得比较出来的人，我们就是属于不需要去垫下巴的。有一些明星想要垫下巴，原因就是因为他的下巴属于这种很内缩型的。内缩的。好，所以我让听众朋友来看一下，就是这种所谓的下巴内缩型的，你应该呢会常常呢可以在我用手机 Google 了一下这个图片哦，你应该就可以常常看到这一类型的这个下巴，就是属于完全的内缩了，对不对？内缩，对。好，所以像这样子的一个下巴，你可以去观察一下，你的下巴是不是属于比较小、比较窄、比较往后的。那这一类的，如果即使看起来外观上没有很胖，但其实它躺下来之后一样肌肉松弛的结果会导致呼吸道就会变窄。好，那除此之外还有哪一些原因会导致我们打鼾呢？一般来讲，鼻子很重要。为什么说鼻子很重要呢？因为鼻子是我们正常呼吸的通道。是。好，但是很多人如果鼻子呼吸这个阻塞的时候，通常鼻子阻塞在你白天有活动的时候，鼻塞的状况会比较改善。但是当你晚上睡觉的时候，因为你躺下来，一个血液循环会开始回流到上半身，所以呢，鼻子本身是一个很容易充血的黏膜构造，所以你一旦躺下来，血液循环回到上半身的情况之下，你的鼻塞通常会加重。那因为你的鼻塞加重了以后，我们很自然而然的就会嘴巴开开，用嘴巴呼吸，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非常自然的一个生理反应。用嘴巴呼吸有什么不好？为什么会引起打鼾呢？当你嘴巴开了以后，你试着看看，当你嘴巴打开的时候，你的舌头就会往后掉。对耶，而且顶不到那个下排的牙齿，对，就会往后掉。对，所以往后掉的情况就会比你平常用鼻子呼吸的时候来得更加的严重。所以这个时候就会导致你的打呼或者睡眠呼吸中止会更加的严重。所以你现在试着看看如果你闭上嘴巴的话，你会发现你的舌头是可以顶得到你的前颚的，不管是上颚或者是下颚。但是如果你是嘴巴打开像发呆一样，就是呢你在睡觉的时候是用鼻子不通，用嘴巴来呼吸的时候，你把嘴巴一打开，你会发现你的舌头自动往后掉，就会往后掉下去了，以至于你碰不到这个前颚的上颚或下颚，通通都碰不到，碰不见。这个时候舌头又会堵住了我们刚刚所讲到的悬雍垂呼吸道这一边的空间了，所以它有可能会变成最左边这个完全堵住了它的通道，以至于呼吸道是不通的。对。那这时候为什么就会出现打鼾呢？打鼾是代表说我们所呼吸进去的氧气不够吗？OK， 氧气不够是后来才造成的。一开始呢是这样子，我们的空气经过一个
比较狭窄的空间，它的流速会变快，这个我们以前叫做白努力定律，这个是一种物理的定律，就是说你的空气经过一个很狭窄的位置的时候，它会加速，流经的速度会加快，那加速的结果，它就会产生一些乱流，这些乱流就会震动周围的一些软组织，那这些软组织拍打跟震动的声音，出现的就是打呼。对，就是它会出现那个震动拍打的那种声音，主要就是因为乱流造成的。请问医师，这是不是就像我们台风天经过大楼旁边的时候，那个风特别大、特别乱，很像的意思，对不对？经过那个大楼跟大楼中间那个比较窄的地方，你就会感觉到那个风怎么特别的强？那就是因为它经过一个狭窄的空间，它流速会增加，一增加的话，它就会去震动旁边的一些构造，产生一些漩涡乱流，导致我们的这个软组织一直不断的在拍打。那这个拍打的声音可能它的频率不会太高，所以大家听到的那种打呼的声音，其实都是比较低音的频率。那种你好会模仿哦！再一次，我本来就会。你本来就会打鼾？我本来就会啊，对啊，对。所以，我是不是可以这样子讲啊？综合刚刚医生以上所讲的这一些的因素，我们可以说，事实上每个人都有可能会打鼾，是有可能。有可能，比如说，当你因为各式各样的因素，肌肉变得比较松、比较肥厚的时候，都可能会去堵住。一堵住的时候，气流就不顺，气流一不顺，就会出现打鼾的情形。对，那为什么有些人特别容易会产生呢？这可能跟他有没有喝酒、有没有吃药都没关系，跟他先天的结构比较有关系。包括鼻子的结构，包括我们刚刚提到的骨架子的结构，包括舌头、扁桃腺、软腭、悬雍垂等等，这些我们很轻易就可以检查到的这些结构，都会有直接的关系。好，很有趣的是根据台湾睡眠医学会呢最新的调查，在全台湾呢有将近70%的成人有打鼾的习惯，其中30%呢可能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但是有高达80%的人我觉得这个数据有待参考，因为大部分人应该都结婚有另一半吧。有高达80%人不知道打鼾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系，有将近一半的人认为打鼾不需要治疗。这个部分呢，我们都一部分的慢慢来跟听众朋友讲。所以呢，我们刚刚有讲到了打鼾呢，会引起是产生的原因是什么？接下来因为医生会模仿，我尽量了哈，不行也没关系。打鼾的鼾声呢，正常来讲。什么样的情况下你可能要比较担心这会不会是一种睡眠呼吸中止症，或那样子的鼾声其实你要担心到是健康的问题。是的确是有研究说从分析这个打呼的这个频率还有它的声音，去判断说是不是有所谓打呼呼吸中止的这些问题。是但是一般人不容易去做这样子的一个分析，所以你单就一个打呼的声音，你说枕边人他听到的声音，甚至于很多病人来到门诊的时候，他会放他的手机说我昨天录下来的声音是这个样子。医生在有敬雄吧那有时候我们就会3条线了，因为打呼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它是一个持续的状况，有时候会有，有时候没有。但关键是在于说打呼什么时候会造成睡眠呼吸中止这个才是最重要的问题。我们快速简单的帮大家再重新的介绍一下睡眠呼吸中止好了。 OK，睡眠呼吸中止的意思就是说，因为刚刚提到的打呼就是说上呼吸道的这个空间变窄了，呼吸道阻塞了，但是呢在渐渐阻塞越来越严重的情况之下，可能到某种情形我们的呼吸道就不通了，而这个不通的位置就是在鼻子跟气管中间，我们这个叫上呼吸道的这一段，这一段，那一旦它不通了以后，我们叫阻塞，那阻塞了以后呢，你就会呼吸暂停，就说你的也许你的呼吸，我们知道呼吸这个胸腹部其实就要起伏，对，它很规律的一个起伏，是它会有这样我们叫呼吸的运动，但是呢这一段期间，因为我们的上呼吸道已经整个都阻塞了，所以即使你有呼吸的这个动作，但是呢外面的空气就没有办法进入到我们的肺部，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叫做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好，那当然你说我们呼吸跟呼吸中间本来就会有一个暂停的时间，对，所以其实我们一般的定义是应该说你这样子的呼吸中止至少要维持10秒钟以上，
我们才算，也就是连续停10秒，连续停10秒，至少要10秒以上。但是很严重的这些睡眠呼吸中止，你有的时候看他的睡眠检查，你会吓一跳，他2分钟都没呼吸，怎么可能？有的会很可怕的，又不是说什么闭气潜水，有的人是潜水，那个是要练过的。对，但是就是说，有的潜水的确它是要练过的，但是这些你看到他1-2分钟都没有呼吸的情况之下，你就会担心什么？就会担心缺氧，对不对？因为你的空气跟外界，你的肺部跟外界空气已经没有交换了，所以你没有办法得到足够的氧气，所以这样子的情况是，即使我们在睡觉的时候，你的身体处在一个所谓的缺氧的状态所以这个就是很重要的问题。所以我很好奇，想请教一下陈正文医师因为我们知道是呼吸道的这一节，也就是鼻子到喉咙这一边被阻塞了，它不通嘛，对不对？但是这一边的氧气没有办法吸进来，它会造成我们最害怕的心脏缺氧还是脑部缺氧，是会损及到哪里的器官？我关心的是这个。OK， 通通会，因为我们通通有对，通通有。为什么？因为肺部就是最重要，我们要往氧气吸收跟交换2氧化碳的地方的一个构造，所以我们的身体这个得到外界空气当中的氧气，都是透过肺部来吸收的。这些吸收过来的氧气才会借由我们的循环系统把它送到心脏，送到脑部去。所以我们讲的这种所谓的缺氧，第一步当然是肺部先没有氧气的交换了。第二步再来就是进入循环系统以后，没有足够的氧气来携带。让红血球携带到我们所最需要这些氧气的地方，像心脏它不可能停的，脑部它不可能停止运作的，这停2分钟还得了吗？全身肌肉可以松弛可以休息，但是你的心脏跟脑部基本上它是很需要这些氧气的供应的，它才能够做足够的一个功能，所以在这一段期间，它就会出现所谓的短暂的缺氧。所以这些问题其实就会导致长时间下来就会导致病人一个状况，就是说他白天会觉得容易嗜睡，明明已经睡过了，白天还是想睡，明明睡很久了，明明睡的时间够长了，但是他早上一起来还是一直连打哈欠，然后开车开到一半，等到红绿灯就精神不济，对，精神不济就趴在这个方向盘上就睡着了。所以这些在临床上我们会看到，这种已经是比较严重的一个打呼，或者睡眠呼吸中止，引起他的睡眠品质受到影响，导致他白天的精神就不好。所以医生，我可以这么讲吗？这种所谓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鼾声呢，它有没有可能是属于就是当你打鼾到咕一下咕一下，本来是在这个规律的频率嘛，咕它突然暂停30秒，没有任何声音，然后突然再这种是最恐怖的，是不是？是的，没有错。Oh my God。 OK， 所以当然你说突然没有声音了，当然如果他是呼吸道通了，那是当然就是很好，最好的，那是最好了。但是比较担心的就是说他整个就阻塞了。而这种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最害怕的是会造成什么样严重的后果呢？白天嗜睡，可能有些人就觉得还好，就白天补个眠嘛。是，那最重要，其实长时间下来，根据现在的研究，很多人认为说，这些睡眠呼吸中止的短暂缺氧，在睡觉当中出现的这些短暂缺氧的问题，跟一些慢性病，跟心脏的疾病，跟脑部的这些疾病脑中风啦、脑溢血啦、心律不整啦、心肌缺氧啦、冠心症啦，像一些所谓的这个代谢症候群啦、血糖的控制啦，等等，都有直接的关系。有可能会造成睡梦中的猝死吗？这是最严重的状况，最糟糕的。是，所以你说会不会跟死亡有关系？有的。要积极治疗，对，是的，但是我们不能够这样子去恐吓或者是吓病人。当然，要严重到这样子的程度，其实是极少的案例了。应该这么说了。好，不管如何呢，打鼾呢，轻则是影响到你自己的睡眠品质，会影响到你的枕边人，但严重的话，可能更会损及你的生命，造成了更多
重大的威胁，因为不管是心脏缺氧、肺部缺氧，或者是脑部缺氧呢，其实都是医生所不乐见的。到底怎么可以友善的改善打鼾呢？是不是只要带一个所谓的止鼾器啦，或者是治疗器啦，甚至是做一些姿势的改变，就不会再打鼾了？还是必须要动手术来彻底的做个治疗，或者是像医生一样，是属于以减重跟运动来作为改善呢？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回来的时候继续再请教陈正文医师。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我是诗伟。在我们今天节目当中呢，邀请到的医师，我们要来欢迎的是新店更新医院耳鼻喉科的主任陈正文医师。刚陈正文医师呢，在第一阶段呢，大概跟大家呢稍微的讲解了一下了打鼾哦。打鼾不是只有男生的专利对吧？不是，女生也会打鼾吧？但是男生多，男生居多。为什么？结构性的问题。肥胖的人多。肥胖人也比较多哈。那如何的有效的来改善打鼾呢？我相信是很多的老婆女朋友们衷心想要赶快听到的答案。我们先从没有侵入性的来讲起好了。OK，其实打呼的治疗哈，如果说你只是单纯只有打呼的话，其实你可以借由一些像饮食，或者是这个睡眠的姿势的改变，可以得到一些改善。好，太有趣了，赶快说。譬如说，你就尽量不要吃宵夜嘛。然后在睡前你就不要喝酒嘛。或者说你在睡觉的时候就尽可能的维持一些侧睡的姿势。侧睡比仰睡不容易打鼾。应该是说大部分的人侧睡会比仰睡更好，就是打呼会更减少。为什么？因为我们的空间的关系，因为我们在正躺的时候，刚刚提到我们舌头容易整个往后掉下去，对对对。但是侧睡的时候，舌头就偏一边，所以它就比较不会，因为这个其实是跟重力我们的地心引力有关系的。所以有些小宝宝会打呼，是因为他仰睡的关系吗？是的。所以仰睡一般来讲，应该是说大部分，当然也有极少数的特殊的案例，就是说侧睡反而他打呼更严重，但普遍来讲，侧睡比较好。普遍来讲是侧睡会改善。好，不吃宵夜侧睡，还有呢，避免酒精的饮料在睡觉前吃，然后睡前尽量不要吃那个叫做安眠药。安眠药、肌肉松弛剂都尽量不要，因为这些都会加重我们的打呼的问题。我还没问你呢，请问打鼾的人呢，他的睡眠品质到底严格来讲好不好？还是只要会打鼾就睡眠品质不好？不一定。OK， 这个其实是这样。打呼的人他入睡很快，就是他上床可能你还不到1分钟，他就开始打呼，呼呼大睡。我做正事，就是他入睡很快。但是呢，如果严重到睡眠呼吸中止的话，他的睡眠品质不好，他没有办法维持比较深层的睡眠。因为所以差别在这里，因为他吸不到氧，所以他无法进入深层睡眠。因为他在睡眠的过程当中，因为我们在人体在缺氧的时候，他身体组织会受不了。受不了的时候，你就我想有经验的这个枕边人一定都会看到，就是说，怎么枕边人突然就抽搐一下，抽搐一下，或者好像吸不到气，呛到一下，对，呛到一下，然后他就翻个身，或者做个其他的什么动作，就又开始咳了。对，所以这个就是代表说，他在睡觉的时候，他我们睡眠本来就是应该要进入深层的睡眠，让我们的组织足够的修复。得到充分的休息，但是每当他要进入到比较深层的睡眠的时候，他就被因为缺氧而造成的这些症状给打断了。打断以后，他就有一点醒过来，他不完全清醒，但是呢，他就会从深层的睡眠进入到一个浅层的睡眠，所以他比较容易，所以他的睡眠就一要进入深层就跑回浅层。一进入深层就跑回浅层，所以你一个晚上它都一直维持在比较浅层的睡眠，这样子你的身体当然得不到一个很充分的休息，所以他的睡眠不好的品质是来自于他睡得不安稳，而不是入睡困难。所以这跟大家一般长期听到的说我在吃安眠药是为了帮助入睡，其实是不一样的。可是为什么打鼾的人特别容易睡着？因为我们刚刚提到，他因为长期睡眠，因为他
感觉他是躺在那里，但是他没有得到充分休息，所以他一直处在一个很疲劳、疲惫的状态当中，所以他会很容易一上床就睡着甚至于有的坐着没事他就睡着。对，最明显的，大家如果有经验的话，老公下班坐在沙发上，明明电视很精彩，他就开始打呼，坐着就打呼所以这些就是他只要一没事注意力不集中放松，他即使坐着他就开始打呼，开始出现呼吸中止的一些症状。所以刚刚这个帮大家来稍微的做个说明这也刚刚呼应了刚刚医生所讲的了。如果呢你要避免打鼾的话，有几个方式试试看。睡觉前避免酒精，避免宵夜，不要吃肌肉松弛剂，不要吃安眠药。还有呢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呢可以试试看侧睡的方法，或许会有一些些的帮助。没错，这些行为的治疗其实在打呼是一个很重要包括我们刚刚也曾经讨论过减重运动饮食的一些控制。我觉得胖子是幸福的，因为胖子还有空间可以减了之后他或许就会有很明显的疗效。那瘦子比较辛苦一点，他要先从这些姿势上面生活习惯上面去做改变。对，那另外一种可以矫正的方法就是所谓的止鼾器。我们刚刚诗伟也有提到这个止鼾器。其实刚刚提到我们这个如果不胖明明瘦瘦的，然后刚刚我们也讨论过这个下巴内缩下巴比较短这些情形蛮适合去使用一种就是止鼾器。这个止鼾器其实它是一种上下颚的口颚矫正器。比较学术的名词，它是这个样子。是它的目的很简单，它就是把我们的下颚往前推出来。让我们在咬这个所谓的止鼾器的时候，会很自然而然的把下颚往前推拉，所以那个下颚就会这样就会变子是往前成后道推。把它往前推，它就是借由这种矫正器慢慢的帮你把下颚往前推，把空间拉大，把后面的呼吸道的空间把它拉宽拉大。所以这有点像磨牙套一样，它就是一个牙套，是，只是它装的是上面跟下面，然后把它对准之后往前，那个下巴是往前移的，相对位置往前移的。这个的治疗效果好不好 ？OK， 一般来讲，目前的研究认为，你如果是中度、轻度，而且你不是很肥胖的这一类的病人，比较适合去使用这个止鼾器。因为止鼾器你只要带着，其实在适当的牙科医师帮你做的情况之下，应该对这个颞颌关节的影响比较有限。那有另外一个好处就是也可以预防磨牙。因为你戴着就跟磨牙器其实是一样的东西。对，你看像我的那个下巴，我虽然是长得比较出来的人，但是呢，我不会有打鼾的问题，但是我有磨牙的问题。但如果你是有打鼾的人的话，你就刚好一举两得啦，两个都可以一起来做治疗对不对 ？OK，对，所以这个是止鼾器，止鼾器是另外一个也算没有太大的侵入性的一种选择了。对。那么如果说你是一个更严重的譬如说你在睡觉的时候，因为睡眠呼吸中止已经有可能导致这个缺氧，就缺氧已经很明显了。是，那这一类的，我们通常你在使用刚刚提到的这些行为方面的治疗，或者是姿势的治疗，或者是止鼾器的治疗，其实它得到的效果都会比较有限。那这个时候就要靠一种我们叫做正压呼吸辅助装置。这很酷，很多人都用过，是，但听说很多人都不习惯。大概有一半的人会戴不习惯了，因为你在睡觉的时候要罩一个鼻罩、口鼻罩，等等这样子的一个罩子，它固定住，然后连到一个管子，管子连到一个机器，这个机器不断的把空气灌到我们的呼吸道里面去。这个感觉是有人在你的鼻子这边一直呼气，对你呼气，吹气，对着你的鼻子一直在吹气。那这样子的好处其实就是说，它变成一个让我们的上呼吸道有一个气垫的一个作用，来抵抗它的阻力。所以这样子的情形就会维持呼吸道是通畅的。
所以你就不会有阻塞的问题。但是问题是不阻塞了，但你不一定睡得着，因为不习惯那样子的一个呼气方式。不过我想正压呼吸器的改良也蛮多的，所以现在有很多的正压呼吸器，它会依照你的呼吸的起伏的动作来做一些压力的调控。那这样子的好处就是说，因为我们知道正压呼吸器为什么它叫连续性，就是说它不管你是吸气或者呼气，它都是要把空气灌到我们的呼吸道，强迫你呼吸，强迫你有氧，这样才能够让它有一个气垫，让我们的呼吸道维持畅通。但是呢，如果说吸气的时候当然很顺畅，就绝对不会有问题。比较大的困难是在当你吐气的时候，你呼气的时候，你一定会跟灌进来的空气做一个是顺的，就像有人在推你一把一样，对不对？所以你会觉得呼气会有一个阻力感，你会觉得吐不出气来。而有的人如果很严重的话，他灌进去的空气其实还蛮强的。所以你越强的空气，当然你在呼气的时候就会感觉到越不舒服。是。那有些另外一种是比较常听到的，就是所谓的封闭空间恐惧。很多人他在密闭的环境空间，他会浑身不自在。当你造了一个东西在这里的时候，一样一个晚上睡觉，有些人也会觉得很不自在，有点像氧气罩那样的意思。对，这是第二个问题。第三个我最常听到的问题，其实是很多人需要出国出差，四处跑。他没有办法带着走，他带着那个机器，他会觉得非常的不方便。还有再来就是一些卫生的问题，因为这些罩子其实是隔一段时间都需要换的。对，要清洗要换的，然后加上它这个体积的问题，等等。它也会有一个像氧气罩一样，这边会放一个垫子夹住你的鼻子吗？对，它其实有的会用魔鬼毡，就把头下面下巴这里就把它固定起来，用魔鬼毡把它粘住，就这样可以固定。那固定的话一定要密闭，不然就漏气。对啊，这就是我说的，为什么有一些老人家不喜欢戴氧气罩，是因为他觉得他很封着密闭的，他会觉得他吸得到气，但是他不舒服，他就会潜意识想要去把它扯掉、拉扯开来。还有一些问题是来自于鼻塞。因为有些人如果鼻子呼吸不顺畅的话，嘴巴容易开。第一个，罩子容易漏气，因为你嘴巴一直要开，对，所以你那个动作会一直影响到那个密合度。第二个就是说，当你鼻子不通的时候，嘴巴睁开，刚刚我们提到舌头会往后推，对，所以这个时候你的空气可能压力就不够了，因为你阻力变大了。所以它就没有办法打通你的呼吸道。再来就是口干的问题。很多人鼻子不通，还有那个空气一直不断的灌入你的鼻子，你也会开始感觉到呼吸道口干舌燥。当然这些在机器的改良上目前已经都有很大的进步，它可以用加温加湿，就是让我们打进去的空气基本上是跟体温类似，湿度也够。那这样子就会减少我们的不舒服的感觉。好，所以呢，还是要请听众朋友这个治疗打鼾的方法有很多，你可以跟你的耳鼻喉科医师好好的来做讨论。我们这边先稍微休息一下，先进一段广告。回到民谣科节目现场，我是诗伟。在我们今天早上的节目当中呢，邀请到的是新店更新院耳鼻喉科的主任陈正文医师，跟听众朋友呢聊聊打鼾应该要怎么样的治疗哦。刚刚有说到，在全台湾呢，有将近70%的人都会打鼾哦。而这个打鼾习惯的话呢，事实上是可以有办法，可以有效的去做一些改善的。刚刚医生讲的那些方法，你都可以试试看。是。最糟糕，请问我们还有动手术的方法可以改善吗 ？OK， 一般来讲手术还是会把它，因为毕竟还是比较有侵入性了，所以除非病人很强烈的要求，一般来讲我们还是会把它摆在比较后面的一个选择了。我想如果有看过我门诊的病人应该了解，就是说一方面我们会做一个详细的理学检查，安排一些所谓的睡眠检查，到医院来睡一个晚上，看看你的这个整个指数的高低、缺氧的程度、打呼的严重度，还有你希望改善的目标是放在哪里。好，那当然我们会有行为治疗，这个是最简单的，包括侧睡，包括不吃宵夜，
包括改善鼻减塞、减重等等，这些都是马上都可以做得到。所以治疗好过敏性鼻炎，会不会你的会改善，会改善，改善很多哎。所以常常有一些大概临床上的统计，大概1/6的病人打呼，你只要借由鼻塞的改善，它就可以得到很明显的进步。好，所以这些立即我们就在门诊就可以帮他解决的事情，你就可以在第一次看诊，我们就会提供你一些建议了。但是在睡眠检查之后，如果说我们看起来是一个比较中重度，是好，或者已经有明显的缺氧，好，这一类的病人，我们就会很这个跟病人好好的去讨论治疗的部分。因为目前認為中度以上的這個睡眠呼吸中止，伴隨着一些血氧濃度的下降，它是會有心血管、腦血管的一些後遺症。好，那你可能一時之間感受不出來，很多都是30-40歲的壯年，青壯年，那這些來他都覺得還好，我精神沒有問題，對，啊，但是我都會告訴他說，你中重度以上加上有缺氧，其實當你的40-50歲，就是慢慢年紀增加以後，你就會發現你有很多的慢性病開始找上門來，因為跟打鼾有關係，因為你長時間的打呼，比如睡眠呼吸中止，包括剛剛提到心臟的問題，心肌這個缺氧的問題，心律不整的問題，還腦部的一些容易缺氧的問題，還有就是一些血脂肪膽固醇增高啦，代謝症候群啦，血糖控制不好啦等等，慢慢出現。都跟打鼾有關係，長期來講跟缺氧有關係。對，那所以因為這樣子的緣故，所以我們就會好好的去討論你是不是有必要去接受所謂的止鼾器的治療，或者說是這個正壓呼吸器，我們剛剛提到了像氧氣面罩一樣這樣子的一個治療。那在決定治療之前，其實我們都會跟病人做一個討論啦，就是說你可以去試試看正壓呼吸器。如果這些方法都沒效的話，讓你試試看。好，那真的都沒有改善，而且你覺得你無法接受那種治療方式，我們可以考慮手術的方法。好，那手術的方法最簡單的就是改善鼻塞，改善咽喉的構造，改善剛剛看到的舌頭的大小，等等這些方法。那因為打呼的手術它有各式各樣，通常我們都會選擇傷害性比較低、比較小的部分先做。真的沒有改善，那才再往比較複雜的、比較難度高的，甚至於有的這個中級，我們叫中級手術方法，就是把上下顎都打斷，然後把整個臉上下顎都把它往前拉出來，意思就沒有啊，很多人這個整形做一些那種我現在想到就好痛的削骨手術，就是類似像這樣，他就會把你的上下顎都往前拉出來，拉起來這個才是比較根本的去改善這個骨架的大小。我們一開始有討論軟組織跟骨架的這個比例，是很重要的一個關鍵。好，所以呢，像這些的，真的最後不得已還是都可以跟醫師來討論看看。而且我最後還是要提醒聽眾朋友要請教醫生的是，年紀越大，不只是你的肉會下垂，胸部會下垂，屁股會下垂，你的肌肉懸雍垂也會鬆嗎？是。有可能鬆了的意思就是它也會往下佔據那個面積，對不對？好，所以呢，像這些的部分呢，有都可能導致你年紀越大，你的打鼾變得越來越嚴重，這是有機會的，是有的。好，所以一定要請大家要好好的跟你的醫師來做一下討論呢。打鼾頂多只是干擾你的生活，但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會嚴重的威脅到你的健康。對，希望大家好好的來重視這一塊。我們也非常的謝謝陳政文醫師，感謝，謝謝，謝謝，拜拜。